你们管个小孩吗？你家里家务做过吗？你管过我这婆婆累不累吗？问过我吗？你现在指着我，你有没有问过你儿子？你儿子管过你吗？你问过我的委屈吗？没错，咱们今天的主题是婆媳大战。婆婆被儿媳当成保姆用，这小孩带了，家务也做了，结果竟惨遭嫌弃。结婚以后，婆婆站着带小孩的缘由，家里大小事都管，现在我在家里这个地位一点都没有了。这位女子就是本期的女嘉宾徐大姐。本来她上节目是想控诉她的婆婆，大家本以为又是恶婆婆压榨儿媳妇的戏码，没曾想是她恶人先告状，把场上所有人都给忽悠了。徐大姐今年30岁，她和丈夫刘大哥已经结婚4年了，两人还有一个2岁半的女儿，不过孩子一直都是徐大姐的婆婆在管。谁知这徐大姐不但没有感恩，反而还责怪婆婆多管闲事。婆婆要管我们经济权、人情权全都要管，包括我老公赚的钱她都要管。原来自从两人生了小孩之后，林大哥的母亲就要求儿子上交工资，这才把作为妻子的徐大姐气着了。其实人家婆婆也是一番好心，因为林大哥夫妻两人都是月光族，花钱总是大手大脚的，两个人一个月的工资加起来有6000多元，而他们竟然一分钱都攒不下来。没有小孩倒是无所谓，有了孩子那还得了？难道打算让自己的女儿喝西北风吗？后来小孩去世，处处要钱，我就对我儿子说，你们这样用是不可能的，儿媳妇的钱呢我就不管，但是儿子的钱一定要交给我管。我感觉这婆婆的做法没啥毛病，大家都知道现在养个小孩不容易啊，可不像咱们小时候有口饭就行了。再说人家婆婆又不是把钱私吞了，她只是帮忙管理，现在她已经攒了有6-7万了，如果她不这么做的话，指不定这钱就已经被两人挥霍完了。但徐大姐就是不乐意呀，她坚决认为刘大哥母子俩这是没有将她放在眼里。你做丈夫的把我这个当妻子当啥了？你还不如跟你妈过一辈子，讨这个媳妇有什么用啊？而且这位姐的思想真的太绝了，她之所以不高兴，就是由于婆婆把丈夫的钱攒下了，她就得承担一些生活开销，而自己的工资又只有2000多，本来就不够她花的，更何况还有一个孩子。不过咱就疑惑了，母亲给自己的孩子花钱难道不应该吗？每个月买点牛奶给你的女儿亏了吗？我没说亏呀，我就是这点不舒服了。好家伙，花钱给女儿买东西竟然说不舒服，我现在算是明白了，这位徐大姐啊就是自私过头了，生怕自己在钱上吃亏了。眼看着夫妻俩结婚4年了，徐大姐存在银行的嫁妆钱也快要到期了，这时候婆婆便商量着自己出点钱，再加上徐大姐的5万嫁妆一起买台车，这样以后出行也方便。谁知这徐大姐是10000个不愿意，就不情愿了，这个家就我不会开车，名字车主也是我老公的，不想。虽然他这话也可以理解，但这确定还是一家人吗？咱感觉没有必要分得这么清楚吧。而且人家还表示车名写谁都行，又不是非得写林大哥的。可徐大姐坚持认为对方就是想骗她的钱。看到这儿，我是真替林大哥的母亲委屈啊，一把年纪本应该好好享福了，却还要替儿子一家操心，孩子带了，家务做了，到头来对方还一句好话都没有，是个人都得委屈吧。带小孩累了不说，还要受你的埋怨吗？你家里家务做过吗？饭来张口，衣来伸手，你们上哪这点班？回家被房里走，就是我累了我要休息，你们管个小孩吗？可徐大姐不仅没体谅婆婆的辛苦，反而还倒打一耙，责怪人家孩子带得不好。有一次孩子身上长了一些疙瘩，林母一时疏忽就没有照看到，徐大姐发现后是大发雷霆。尽管人家林母解释清楚了，她还是得理不饶人，一直抓着这件事儿不放。她也不想想林母每天得做多少事儿，既然嫌弃人家不上心，那就自己带呗。哎，你这个宝宝你自己带了几个月啊？基本上是我婆婆带大的，对，我要工作，朝九晚五工作。你母乳她多久？没有母乳，奶粉喂大的。真不知道她哪来的脸指责人家，并且她还过河拆桥。现在婆婆已经把孩子带到了2岁半，她竟然打算一家三口搬出去住了，还想把孩子送到幼儿园去。更过分的是，徐大姐都没有和婆婆商量一下，直接就给了个通知，这谁能接受？小孩真不小，就不想让我带，说我带的不好，教的不好，要把他送到幼稚园去。我从他出世带到现在，我根本不会舍得。都说憋久了总会爆发的，这件事儿算是成了导火索，
林母坚决反对把孩子送走，于是婆媳二人就杠上了。而林大哥总算是硬气了一回，他竟然动手甩了徐大姐两耳光，气得徐大姐直接回娘家了。当然林大哥还是道了歉的，毕竟动手打人确实不对，不过徐大姐并没有原谅他，否则也不会来节目要说法了。我要来讨回我的公道啊，我心里不舒服啊，我委屈了。咱就是说应该不止你一个人委屈吧，我感觉人家婆婆比你更委屈，徐大姐真的是身在福中不知福呀，这么好的婆婆她不珍惜就罢了，还丝毫不尊重人家，当众就和婆婆大吵了起来。休息就是睡觉，你管过我这婆婆累不累吗？问过我吗？你现在指着我，你有没有问过你儿子？你儿子管过你吗？你问过我的委屈吗？什么事情都为你们自己想，你为我们老人想过吗？那你为我这个儿媳想过吗？我什么都不为你们想。这咄咄逼人的态度弄得对面像是他的仇人一样，人家好歹是个长辈啊，而且这徐大姐竟然还责怪丈夫不帮自己说话，我真的是满头问号，她也不看看自己有没有道理。林大哥没跟着母亲一起骂就算好的了，他这奇葩思想把主持人都给无语住了。凭什么帮你啊？干过家务吗？干过家务吗？没有。谁干的？婆婆。女儿谁带的？婆婆。请过月嫂没？没有。婆婆算月嫂吧？应该比月嫂好吧？好。给钱没？没有。这完全是把婆婆当免费保姆了呀，真不知道徐大姐还有什么不知足的。更让人气愤的是，她一开始还把自己打造成了受害者，几乎把场上所有人都给耍了。尽管徐大姐对婆婆的态度差到了极点，但人家却非常的宽宏大量。喜欢这儿媳妇不？怎么说呢，反正是自己家的人了吧。哦，有有有，多少要包容她一点。这还真的是两极反转呀，本来以为是恶毒婆婆和可怜儿媳，谁知竟然是这个走向，逼得涂磊直接现场教学。从你上场一开始对于婆婆的那个态度，我就恨得咬牙切齿。是婆婆是有一定的问题，我承认，但是相比于这家人对于你的付出而言，我认为你愧疚的应该更多。将来自己的生活当中的确有各种各样的方式可以解决家庭问题，但是请你体谅体谅别人的感受。涂磊还表示，和婆婆相处其实很简单，就是要将心比心，更重要的是一家人不要有两家心，没有必要什么都算得一清二楚。好在徐大姐把这些建议全都听进去了，她终于向自己的婆婆道歉了。妈妈对不起，我错了。没关系，一家人只有你自己值得就好。最后林大哥和徐大姐两人也都选择了原谅对方，这应该就是最完美的结果了。其实这一家人没啥大问题，就是彼此太缺乏沟通了，希望他们以后能够将心比心，别去计较一些有的没的，这日子自然也就过得开心了。